大家好，我是林海洋。我们今天谈一下很诡异的事情，很多啊。来，今天的主题就是诡异血灾前兆，天显红色警戒，惊见空降刺雷血雪，将发生什么染红大地呢？真可怕！等一下，你们一定要看清楚，可以在下方留言。好，这世界真的改变了，这世界真的跟以往完全不一样了。血染大地呀、啊，好可怕！不是血和成灾而已呀、啊，而且呢，现在呢，这个也不是杀人放火哎、欸，到底是为什么呢？我们来看下去。来，惊现血血恐酿生态，好、哦，恶性循环，看到了没有？来，我们来看一下呢，惊现血血呢恐酿生态的恶性循环呢，法国的阿尔卑斯山呢，原本白色呢。矮矮的这个山腰上呢，近来呢惊现一片片的血红色，看到了没有？整个血是这样子的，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呢？红色的血花呢，在太阳下闪闪发光，这种血血呢，引发科学家的关注了。好，那接下来更可怕的还在后头了。看到了没有？南极县恐怖的血血，整片来在这儿，这不是涂上去的，是它现在的情况啊。冰融以后也不会是这样子吧？应该都是白色的，下的雪应该都是白色的，现在是变成红色的整片了、啊。科学家又离末日不远。乌克兰科学家近日呢贴出在南极基地拍摄的照片，只见呢现场出现满地血血，如同命案的现场一样。科学家担忧，这些血血的出现呢，意味着地球气候暖化加剧，正威胁人类的生存空间。先讲一下哈，这个人类的生存空间，未来如果有很多的国家发生这样的事情，我相信这个地球恐怕就不是这么单纯了。因为呢，现在在南极已经发现这样的一个情况，想想看，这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气候呢？然后这些血又从哪来的呢？你说如果是动物死亡，它不会是整片这样子啊，火山爆发也不会是整片这样啊，那地底下的到底是什么生物，还是有什么样的状况才会变成一片染红血红色的呢？来，接下来喜马拉雅山区出现红色闪电，看到了没有？全部都是红色的。喜马拉雅山近几年呢，目击到的最大规模的红色闪电是十年难遇的现象。红色闪电出现的非常密集，约每一两分钟就会出现一次。好，那像这样的闪电呢，当时呢，哦，有无数道红色的闪电汇集在空中，染红了整个的天空，整个星空都是红色的，而且是一条一条的闪电。那只有在电影中才看得到啊，我们电影好像还没看到这样的景象过，没有，我们电影也没有看过这样的景象，这是真实存在现在的地球的上空。台湾东部也捕捉到红色的闪电，这是台湾东部。台湾从90年代就开始投入红色闪电研究，成大的团队呢与欧美相关团队合作，鹿林天文台在台湾东部也捕捉到红色闪电的清晰影像。台湾上空也是这样，最近呢大陆也有哦，大陆的上空也有。好，那到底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难不成这个天空跟地球这个宇宙开始染成一片血红色吗？人在流血的时候，那个血跟这个颜色差不多，看到了没有？我们杀死很多动物的时候，那个流下来血也是一样。来，接下来这个降临时灾我之前都讲过了，好、哦，
血灾啦、蝗灾啦、什么灾啦、湿灾啦、一大堆的灾啦、蛙灾啦、蝇灾、蚁灾、苍灾、包灾、蝗灾、黑暗之灾、长子之灾，看到没有？这出埃及记里面的十灾哈，现在历历在目哈。那接着下来，我们可以看到还有血河，中国大陆出现了很多血河，然后呢，还有其他国家也有很多的血河。现在是什么？染红了天空，又染红了大地。那最近的血灾很多哈，来看到没有？广西百色金剑血河，然后呢，中国近年来异象不断，5月10号的广西百色月里河一夜变成血红色，然后呢，浙江舟山出现血色天空的异象，浙江舟山晚间天空突然血红一片，也是一样哦，它没有闪电，但是是血红，完全都是跟血一样的红色。所以呢，舟山之后呢，福州也出现天色全部都是红色的。历史上有关血色天空的记载，认为是灾难兵祸变天的前兆。搞不好呢，很多国家都要变天了，还不止一个国家。现在如果说连南极的雪下来都是有红色的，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我们真的要好好来探讨一番了。好，那超级花雪月5月16号现中，2022年哦，今年出现两次超级雪月，一次是在5月16号，一次是在今年可能在11月8号，都是不祥之兆与血光之灾。看到没有？现在全球的血光之灾到底有多少？又加了一个猴痘，猴痘还说空气传染，吓死人了。来，接下来金线血河，易经学家败乱之象，没有错。天不人不造这个甲子，人不造天理，那个天就不造甲子种。那整个地球整个在翻转，到底是为什么呢？几亿年前曾经4亿多年前曾经毁灭过的恐龙，难不成现在又到了人类要全部灭绝的时候了吗？如果是这样，但是地球还在啊。你说恐龙大灭绝到现在呢，是几亿年的时间，但是人类还在啊。我们现在的地球还在啊，我们人类就生活在这个地球上面。那恐龙大灭绝之前呢，远古文化呢，它发生了什么重大的灾难吗？那这些灾难是不是也跟这以往要灭绝恐龙的时候的灾难有雷同之处呢？因为无从可考，完全没有文献的记载，完全没有。几千年的文化，包括印度古文明，包括中国的古文明以及埃及的古文明，这些呢也不过几千年的历史而已啊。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易经》讲日月阴阳，好，太极生两仪，两仪生四象，四象生八卦，八卦跟人的生活息息相关。好，那我们呢每天都看到太阳跟月亮，在地球上面，我们必须要有这两颗星球跟这九大行星这样的运行。那这样的运行呢，不是没有什么差别性吗？但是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呢？你们可以尽量在下方留言哈。好，我们来看一下呢，在复古集中对水赤哦，就是红色的水呢现象的相关记载呢，哦，这个秦武王三年渭水赤者三日呢，昭王34年渭水又赤三日，刘向以为呢近火胜水也，秦连坐象坐之法。弃灰于道子经，那王密呢而行虐呢，加以五花横出，残贼邻国，至于变乱五行，气色谬乱，天界若约若日，物为克己，将至败亡。所以这是世界要败亡之象的开始了。当时灾全部发生，凶神降临，时灾全部降临，末日即将到来。来，看到了没有？2018年，我们走800艮运的戊戌年开始。戊戌年是什么？天机化忌年。天机化忌年产生什么？中美货贸大战开始。而从此以后，这5年来，
4年多来，将近5年的时间，整整5年了，到现在已经6月底了。好，到己亥年呢，2019年文曲化忌年开始，更是呢厮杀，捉对厮杀，然后呢又发现了 COVID-19， 哦，就是武汉的疫情。那2020年呢，庚子年呢，全球大爆发的疫情。2021年呢，死亡人数不断攀升，染疫人数不断攀升的疫情，民生生活痛苦万千，包括台湾都曾经发生过3个多月的时间是关紧闭的时间，那个时候呢很惨，很多人没有工作，很多人失业，还有很多人呢公司倒了，工厂倒了，还有店面也收掉了。好，2022年呢更惨。今年更惨，看到了没有？我在去年预言就说今年会更惨，果不其然，今年更惨。现在连猴痘都到处横行了。来，我们来看2023年的癸卯年呢，就开始要接2024年的甲辰年的什么九紫火运了。那这个要接火运的时候呢，会产生什么效应呢？居然发生这么多的灾难，居然发生这么多人类惊恐的事情，然后呢让人类呢没有办法善后的事情这么多，这是人类没有办法善后的，你觉得可以善后吗？没有。你说这个 COVID-19 我们怎么善后？然后你说猴痘怎么善后？然后接着下来战争怎么善后？还有天灾怎么善后？人啊绝对不会哦比天更厉害的，所以呢人再厉害呢，天不给你一撇啊，人就死得很难看了，不是吗？所以每个国家都说要爱地球，要减碳，要排量减碳，有吗？然后就不断的发动战争，然后不断的发动军演，这些都是污染，都是大污染，不是吗？难不成这不是污染吗？天空的飞机，海上的船只，路上的军队，这没有造成污染吗？污染没有减少啊。然后呢，我们接下来要怎么样过日子？最可悲的是年轻人，他们每天要饱受惊吓之中。现在呢，在这个社会当中，这个世界当中，我都觉得死去的人比活着人幸福多了，至少不要再看见那些痛苦的事情。大家有感觉到吗？活着很辛苦，但是呢，我们还是要拿出正能量继续活下去，不是吗？很辛苦之中，你不要说每天就说啊，这就是我们的挑战，这就是我们的考验，考验这么多，挑战这么多，很多人就挂了，弱不禁风挂了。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这么样接受这么大的挑战跟惊悚的事情发生啊！那我们接下来，好，超级化血月33年来最长的月全食，这在今年的5月16号，我之前有讲过了哈。它月全食呢有1个半小时，创下了33年来呢最长的月全食的记录。好，那我想呢，接着下来呢，近年来的天空多次出现月亮呢，都是血月的天象。除了太阳是热到爆以外，然后呢，地上呢的河流也成血河，连山区的雪也成雪，下雪的雪变成雪雪，然后呢，月亮也成雪月，这是什么样？世界要毁灭的前兆了，我都觉得是嘞。哦，你看我们发生了什么？瘟疫、洪灾、干旱、地震。爆炸、火山爆发，然后呢，战争都来了，土石流、大地震，什么都来，能够毁灭人类的事情，全部呢，在这两年全部到齐，一个一个来报道，而且还不止一个，不断的报道，真恐怖啊！好、哦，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如果世界局势呢风云要变幻的话。全球气候变暖，然后呢，还有呢，南极的冰融已经开始不断的让那些超级细菌在海洋里面浮出水面。你看到那些深海的那些
霸王鱿鱼都可以游上岸来，代表海底发生了什么重大的事件吗？你知道，除了是海底的火山爆发，才会让这些生物呢、动物全部游上岸来，否则不会这样。那还有很多小的鱼就这样挂了，整个河岸边死成一片。你们看到那个惊悚的画面了吗？好，东方西方呢，异象似景，天赐如血，河水变赤。这个呢，我们刚才有讲过了，中国大陆呢，就是呢一大堆的血河，然后呢，很多国家出现了洪灾，接着下来呢，还有血月，今年年底还有一次。那所以呢，到底人类在下半年要怎么样活下去？全球的猴痘又来了，怎么样去阻隔这些灾难呢？病灾呢？灾难很难啊，你知道吗？现在呢，包括印度，印度，我昨天做了一篇，你们看影片吧，900万人流离失所耶。另外一个国家是40几万人流离失所，现在全球呢，光是这些人是上千万人流离失，几千万人流离失所。想想看呐、怎么样呢？这个世界是不是要把人类毁灭掉了呢？还有，猴痘从非洲开始蔓延开来，非洲现在缺粮，印度的大洪灾也开始缺粮，乌俄战争也开始缺粮，人类要吃什么？然后呢，多少国家在倒核废水，海底的生态也全部都被污染了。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个血光之灾呢，从天而降，怨气冲天，很多人就不明不白的就这样死了。那些灵呢，会在哪里游移？不甘心啊，他不知道他自己要死啊，就很多人就这样莫名其妙就死了。想想看，所以呢，像这种情况的话呢，我们呢看到呢这个天象的异象以外呢，还看到呢血流成河的人类的尸体。光是疫情，我相信呢那些数据还不是很准。现在说死了几百万人，六七百万人，我觉得更多更多，真的，很多国家没有报数据的，你要相信，绝对是上千万人。好。第三次世界大战是否即将来临？要不然就来一次大毁灭吧，对不对？再继续降下去的话，大家每天过着惊悚的日子，太痛苦了。我们在安逸之中呢，要有什么？要戒慎恐惧、我们在安逸之中呢，也要呢要有危机意识啊。很多人就完全没有危机意识。希望大家呢提醒大家，虽然大家都过得很辛苦，但是呢，我们呢一定要爱这个地球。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大家从自身做起，不要再乱丢那些垃圾袋，不要再制造这么多的污染。人的生活可以更简单一点，真的，我觉得人的生活可以更简单一点，不需要这么多的物质。我相信呢，世界是可以改变的。如果人类不愿意改变，那就是自取恶果，自找死路，不是吗？我相信呢，大家都应该有同感吧。好，所以呢，这个皇权的变更呢，我相信在2023、2024呢，有很多皇权会变数的。而且这个变数呢，包括呢所有的可能，我接下来还会做某些国的总统可能被暗杀。你知道最近俄罗斯有人被暗杀了，不是暗杀到普丁。我相信接着下来一定会有，不是普丁的话，还有别的人。我们接下来来做一些大预言，下半年才是更惊悚。好，谢谢大家，不要忘记了帮我按赞、分享、开启订阅、按下小铃铛，这些都是2022年海洋老师做的节目啊、你们可以好好的在影片中搜寻一下，有很多片啊、乱象能量即将爆发，然后呢，夺走3亿5000人的猴痘天花。海底的异象，最近异象不断，九星连珠，现在接着下来就十星连珠了。然后呢，七星连珠发生了什么大事？
人口过剩会怎么样，然后夺命的凶神，这些意象到底会让我们人类怎么样活下去呢？好，大家都觉得说还可以活下去没有错，现在呢全球都为了要生存，然后又开放了什么可以旅游，要出去旅游的朋友你口袋要够深吧。如果你今天感染了猴痘你不能回来，如果你感染了 COVID-19 你不能回来，你要在那边医治。如果到美国全部自费，全部要自费，到欧洲全部自费，好，到日本到南韩全部自费，没有让你像台湾这样子还可以什么，还可以拿着健保卡去看医生，你把钱留着吧，好吧，谢谢大家了。好，不要忘记我们一定要小心的应付这个骤变的整个世界，谢谢你们，好，拜拜。